莎士比亚春光不自流，莫怪东风恶。莎士比亚女人，你的名字是弱者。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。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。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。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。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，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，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。用息事宁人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祸。莎士比亚多听少说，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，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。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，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，否则等于没用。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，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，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，谁生着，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，总不要请别人代劳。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，在她的魔力之下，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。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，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。一艘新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，多么像一个娇小的少年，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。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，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，船帆也变成了百结的破捺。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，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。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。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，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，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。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，名誉是一个的外貌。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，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心如止水的神气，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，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，思想渊博。他们的神气之间，好像说，我的说话都是轮音天语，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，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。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，博得了智慧的名声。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，要是他们说起话来，听见的人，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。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。莎士比亚凭着日晷上前司的阴影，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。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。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，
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细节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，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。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，生命是时间的弄人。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迷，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宫廷族美味的鱼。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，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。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，就像翻腾的浊水，纵使口干舌燥，也不愿啜饮一口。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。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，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。谁偷窃我的钱囊？不过偷窃到有一些废物，一些虚无的幻值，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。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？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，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。莎士比亚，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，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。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上天生下我们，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，不是照亮自己，而是普照世界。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，那就等于没有一样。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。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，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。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，总有一天告一段落，或者逐渐恢复原状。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；智慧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篱下的野花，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。与其逢迎献美，偷取别人的欢心，无名被众人所鄙弃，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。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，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，它能使一切恐惧、震惊和痛苦在伸手时化作甜蜜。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，一辈子鸡争鹅斗，不得安生。相反的，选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，就能百年协和，幸福无穷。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，可是不要过分狭隘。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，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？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的